舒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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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舒
对啊，跟你一样啊。吴大师 BB， 对对对，好听。什么？
意思啊？就是吴大师 BB， 他姓吴叫大师啊，他妈妈叫啊不，他的老婆叫 BB 哎。哦。他姓吴叫大师。啊，吴大师。太太叫 BB 哎，吴大师 BB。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就叫做吴大师 BB。喂，你们在干嘛？在笑？好了，我讲错吗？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啊，真的吗？对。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大哥，坏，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呢？对，海绵体的。啊 ，BB 是洞口。对，桃山村的，不好意思，扯远了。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就桃山隧道的意思，就是。哎，建明，他解释对不对？好，再来介绍吴大师 BB 来。好，再来介绍吴大师 BB 来。舒服，看到没有？很爽的感觉，刷刷刷，对，比舒服更上一节，是很爽。哎，有没有脚？舒服啊，爽，都不给阿哥。哦，不太暖和，非常的有感情，但是不深。这个炮友怎么翻？乌拉拉木恩。那如果你可以讲乌巴布登古大一下，你要堵住他小便出来的地方啊！哦，我是太巴朗的土生土长的金虫。我来问一下啊，你现在几岁？十一岁。我十一岁怎么讲？我不知道。你几岁？十一啊。我十一岁怎么讲？我十一岁哦，十一岁不知道。你几岁？哇，十岁。我十岁怎么讲？我不知道。好来，我是男生怎么讲？我也不知道。我是男生怎么讲？我不知道，不知道。别吵，别吵。我是男生会不会讲？不要讲啊，不知道。会不会？我是男生，会吗？不会。啊？应该没理贵。有正确吗？没。好来哦。那个他给你放上去，你讲什么话就听到了。那个，我喜欢吃妈妈煮的菜，谁会讲？我喜欢吃妈妈煮的菜，谁会讲？妈呀，妈咪！啊？妈呀，妈咪！吃饭。辣尼滚呀呀，大妈！再讲一次。辣尼滚呀呀，大妈！好，来旁边鼓掌一下啊！尖叫！尖叫啊、好，那个。
爸爸喜欢上山打猎，谁会讲？爸爸喜欢上山打猎，有没有会讲的？爸爸喜欢上山打猎，有没有会讲的？你会讲吗？不会。我先生的香蕉很好吃，香蕉很大。Inak banana no bunbun masal kau no. Oh, masal kau no. Oh, banana. 那我先生的香蕉很大。我懂。Inak banana no bunbun madai. Madai, madai, madai. 那有的太熟了。我先生的香蕉，我先生的香蕉软软的。啊，madau buna inak banana no bunbun madai pokin. Yay! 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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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跟女朋友开玩笑，你是没有被我的懒觉打过吗？怎么讲？我这个我不太干净，你是为什么呢？美沙苏乌达斯姆，这样吗？美沙苏，不是，等一下我先问一下，美沙苏什么乌达斯姆这样啊？什么宝？对，打一个字了。美沙苏什么宝？什么宝乌达斯姆？这样才可以。美沙苏什么宝乌达斯姆？你是欠我的懒觉打。对。哦看那个中国有嘻哈，有没有谁会模仿一段？我来来来 ，freestyle 一下。跑车嘞，想要一辆法拉利。哦，再来多一点。想要钱，软玫瑰，全身的都给靠五十几倍。我问你，你想不想学泰雅语？为什么不想？没。好，那你呢？你想不想学泰雅语 ？I 不想。你不想啊？为什么 ？I don't like。我想在五大师，你的我想在五大师 ，BB 里面一辆法拉利，想要钱人民币，一切的一切都得靠五大师。谁会唱歌？我会唱歌。
五大师比比不尬，干你娘鸡巴！操你妈的吹喇叭！五大师比比。啊？所以自我介绍。我叫简世凯，我来自尖石乡。我喜欢开冰箱，喜欢开冰箱，喜欢打手枪，我喜欢打手枪。我操你妈鸡巴！所以赶快来帮我吹喇叭！比五大师不尬，比十五大不尬。不尬是什么？不尬是你的懒觉。比比是女生的比比，懂吗？哦，管呢，还要说吗？这个最有名的了。你别听，不都是比比。